恢复到那个时候，只要让你身份确立的那个当下，就表示在这块土地上面有什么人，有被占领地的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在这里。因为安尼，你照话就甲美国讲，要你恢复占领，要不然美国讲，这上面谁是大日本帝国臣民啊？他为什么恢复占领？没办法呢。但是你的身份一确立的时候，就马上跟人数多寡没有关哦。只要这上面这块土地上还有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只要还有，所以这件事情很重要哦。你要确认你的身份，美国就回来确认他的占领状态。这就是流亡政府在玩的游戏哦。所以为什么他不敢碰你？我们出去外面车子上面放车牌，他不敢碰你，因为我们的占领者是美国，跟他无关。但是你一旦拿了中华民国的护照、身份证的时候，你就跟他有关，他就可以管你，是这个原因呢。但是你一旦拿了台湾民政府发的身份证的时候，你的身份已经不一样了，你变成被占领地的大日本帝国的臣民。是因为这样，你才要所谓今天所有这些权利，他才不敢碰你。因为只有能够碰你的只有美国军事政府，他这样恢复正常来执行他的任务，就恢复到战争的状态。如果不是战争的状态，就没有所谓的占领跟被占领状态，对不对？如果已经恢复平常，为什么还要占领？占领什么？你根据什么来占领？所以我们的人的出现，就表示美军的占领的状态现在恢复了。那流亡政府这些所谓的管理当局，是管理你拿中华民国护照身份的这些人，管理你这些人，意思够不赶快呢？但我们现在是 in between， 就介于中间交接期，所以什么慢慢在澄清，越来越清楚，这条路越走越清楚，是这样子。当然这个配合大环境啊，我刚才讲美国最高指挥官，共同之间我就讲一件事情。美国在911的时候，2001年911，你知道谁打美国吗？啊，知道911发生什么事情？盖达组织，然后呢，他劫持美国的民航机，然后把它开到去炸美国几个重要的据点。哪几个重要的据点？啊，大家都记得炸那个世贸大楼，对？那只是其中一个嘛，五角大厦重点嘛，啊，所以是什么？经济、政治、军事，六块，他做的动作都分析好了、啊。经济世贸大楼，政治华盛顿 DC 白宫，对不对？啊，后来是那个人知道要炸白宫，所以他自己去自杀嘛。那上面的美国人说：“那鬼子弹西西哦，盖拼啊！”啊，一拼了之后，那个飞机就栽了耶，还来不及炸到白宫。啊，另外一个到五角大厦，金价给我拢了，对不对？五角大厦缺了好几角嘛，对不对？没错吧？所以这盖达组织是没有在玩假的哦，他真的是直接对美国本土的最首脑的地方做直接的攻击哦。而且用你的飞机哦，好厉害哦，所以很可怕呢。战争的事情是随时一触即发，所以美国惊到啊，吓了一跳。没有人可以这样做的，他短时间里面发动这攻击，嘣嘣嘣就到了，连宣布紧急状况都来不及，大家只是看电视，啪啪啪就这样子，他不晓得发生什么事情呢。这个事情非同小可，所以美国政府、美国总统那时候反而做一件事情，宣布紧急状态是当然是啦、啊，国会就开始写一个文章，授权美国总统拥有所有的权利。这时候突然，就是说我刚才讲的，本来是平时的状态，突然进入战争状态，进入状态的时候，所有的权利要集中在一个人身上，就那时候要必要的独裁就出来了。所以美国布希政府就在那时候以他的总统指挥官的身份下令成立了新的部门，叫什么部门？国土安全局，对不对？他在不同在平时状态下面有 Department of Secretary， Department 就是负责国防外交， Department of Defense 有国防部，但是这个都没有到后来成立这套国土安全局这个厉害。国土安全局是跨部会的 coordination 耶，他任何对美国本土会产生任何可能性的伤害的，他都要对付掉。
在你还没有起来之前他就要做了。我甚至在国里面飞机场，我认为你怀疑你，我就随时就把你抓下来检查了，他可以做这种动作呢。所有你上了飞机之后，他说全世界都在掌控，他必须要这样子。所以他的触角，帝国的触角已经伸到很深的地步。看这机会，我也可以监听你啊，有什么问题吗？也不敢告他、啊。过去以为大不了什么监听事情，到了战争时态或者紧急状态里面，都不是问题了。你不能再用人权来告这个了。所以美国总统就是说，突然他代表美国，他是代表美国的生存站出来，为了维系美国的生存权，他会做一些必要的动作，哪怕是牺牲美国公民的那个权利也会做，因为先牵扯的事情不是这样。所以那时候有一些恐怖分子有没有，他说我也是美国人啊，你怎么可以对我做这种事情，比个狗对吧，不会成功的啊。虽然你是美国公民，但是那时候状态不一样，所以他可以，美国可以对，因为他们里面也有回教徒啊，也有参与盖达组织的美国人啊，所以美国就会处理这些事情嘛，为了整个美国的国家安全。所以美国总统的权力已经大到一个地步，他战争的时候他们就是最大的。那我们现在恢复的是战争状态，什么叫战争状态，就恢复你是我的唯一的指挥官嘛，啊，我们被你占领嘛，我们听从你的命令嘛，是回到这个。那可不可以回到大日本帝国，不知道，美国做决定，他说可以就可以，他说不可以就不可以。啊，美国用什么方法不知道，他跟美日安保协定是什么意思不是很清楚，但是我们看到他做的每个动作越做越清楚。为什么？他的小视野国防相，对不对？就派到不同地方嘛，最近这是他送船，送了那个船给越南，让他去防卫，对不对？从安倍上任之后，他讲说日本回来，什么是日本回来？是日本跑掉了吗？日本跑去哪里了？只有跑掉才会回来嘛，啊，你如果没有跑掉回来什么？如果日本就现在的日本，所以他讲的回来是什么意思？很有意思哦，是经济恢复吗？不光是哦，包括他也可以 self defense， 只是这么单纯吗？他是军事跟美国做结合嘛，所以他才可以跑到美国里面，美国 F-35 的零件交给日本人去制作啊。哪个国家会把你最机密的军事武器的零件交给所谓的另外一个国家去制作？不会嘛，除非你们之间，你要跟人收台武器，叫另外一个人替你做，啊，那跟你那刀柄跟刀把它分容易分家的嘛，一步落去，不会这样子嘛？一定你对他有相当程度的信任，你才会交给他嘛，或者某种程度上的结合嘛。啊，日本国现在哈，全国各地有多少个美国的基地在上面？日本不知道吗？他们真的不知道，一般的百姓不知道。哪一个国家他会把自己的国家的国防权交出去，让另外一个国家的基地，军事基地设在你们国家，那还叫有主权吗？所以日本是不是一个主权独立国家？打问号哦。那韩国为什么美国的军事基地可以放在韩国里面呢？ Okinawa 有权利把美军的基地赶走吗？那些百姓在那边联名说飞机太吵了，搞给我走掉，美国会因为这样子离开吗？不会啊，这是军事占领啊，到今天为止还是军事占领啊，有没有改掉？没有啊，啊，台湾还是军事占领啊，什么时候交给人家过？你中华民国的国军是什么东西？你上面的指挥官是谁？不是人，你现在都站出来了嘛，对不对？被占领地的大日本帝国臣民现在被占领状态底下，好了，我现在刚才讲就是，当美国国会授权给总统说你可以拥有这些权利的时候，你知道很有趣的一个事情跑出来了。那时候是布希政府，布希政府里面有一个顾问，一个韩国人写了一个 memo 给总统说，其实你不用授权的啦，你不用国会授权的，美国总统有绝对的权利，可以在战争状态马上紧急状态把权力一把抓，不需要国会授权啊，因为根据美国宪法，你总统有拥有相当大的权利，
这个权利已经不是在民主国家自己想象说，哦，你要我授权我才给你，这宪法要授权，没有，在宪法里面让总统，在美国总统有极大权利，将近相当于像天皇一样，一个国家一个首脑，他当然有这个权利啊。所以那个事情一出来以后，大家吓一跳啊，怎么会是这样子？美国总统不需要经过国会同意，马上就可以打仗了，宣战，马上可以做紧急应变，因为那时候权力已经集中在他身上了，他现在放回来不容易了。所以奥巴马继承布希总统啊，所以他现在权力很大、啊。哦，现在慢慢知道啊，不讲太多。现在一步一步在讲另外一个方向。我刚才讲到一个哈，你们还在需要澄清一件事情哦。那时候因为我们的国籍被改了之后，在这个土地上哈，等于没有日本人了。啊，没有日本人的话，没有占领的理由啊，所以美军撤离啊。可是做给你们看啊，很奇怪哈。一方面不承认，一方面撤离，这很奇怪的动作。我刚才讲到这个地方哈，必须要讲一件事情，我们的任务非常重要。我刚才讲，我们的身份一旦确立之后，所有的台湾的状态，台湾这块岛跟澎湖这块土地的性质改变了。跟过去的模糊状态改变了，以前号称台湾上面有一个治理当局，现在另外一个真正的身份浮出来了，这个东西就要离开了。啊，现在在转接期，那我们当中如果搞不清楚自己身份的，又混淆的话，会出乱子。来，我们跑回那个圈圈，那个台生跑回那个圈圈，几个大圈圈那个。OK， 好，我刚才讲到哈，这是我们生存的部分哈。啊，为什么台湾人一直醒不过来？我现在虽然跟你们黑熊部队讲得很清楚，但是外面人大部分不清楚。我跟你讲，这些人公告拍天啊，会是我们的敌人的啊，我们的敌人哦，我们的敌人就是不知道他是谁，过来反对我们，变成我们的敌人。我们不想讲敌人这件事情了，但是在战争状态底下，黑熊部队就要知道谁是你的敌人，谁是你的朋友，要不然你怎么战？为何而战？为何而战？我告诉你，告诉我为何而战？你不晓得你是谁，你就不知道为何而战；你不晓得你的敌人是谁，你也不晓得为何而战。所以你要搞清楚自己是谁。我要慢慢给你们解开来，回到这个地方。这有一个状态哈，就是这个。过去我们被这一套系统来洗脑，美国那时候也没想到后来中国会变成那样子，变成一个威胁，所以他要把这个系统推掉。可这系统已经进来几十年了，我们三代的人都在他的教育底下，已经被洗脑，以为自己是支那人了。那是用什么方法来洗脑？语言、姓氏、宗教。你现在的姓都不是你本地的姓，我们本来的姓不是姓林，不姓陈，不姓这个嘞，你没有家谱的嘞，你的家谱是被人家哦北给你套上来的家谱嘞。为什么？我刚才讲我们是 MV74 的后代嘛，我们在这生了几万年嘛，我们以前的姓氏怎么来的？你知道，我们姓是 Peter John Rock， 追两代了，你的阿公的名字跟你爸爸的名字加上你的名字叫 Peter 彼得约翰石头，那你生的儿子叫水。John Rockwater， 啊，就要两落去。为什么追两代？因为以前的人寿命不高嘛，啊，有关于财产的分配问题，你只能追这两个人嘛，这样就够了。所以现在印度也在实行这种姓氏制度，都先呢。啊，这是以前我们的姓氏制度。那曾几何时，这个地方的人的姓氏制度进来了，套你的姓氏上去，所以四姓嘛，大清帝国进来有四姓嘛，那很多人就去接上去嘛，接落去。像我们现在高沙族很多人也是啊，你怎么是姓林、姓陈、姓高的？不是啊，你们有你们自己的姓，所以现在恢复你的姓氏嘛。那被汉化久的也以为姓那个嘛，啊，你就改。同时这个姓氏进来也叫你拜宗祠，拜以前的他们的信仰。所以信仰、宗教这是大家的自由，但是这宗教牵扯到政治立场跟政治目的的时候就不一样意思哦。我刚才讲，
我还讲一个概念很重要，叫做种族灭绝。什么叫种族灭绝？既然你的身份确定之后，要让任何，我这样直接讲好了，过去台湾人被占领的时候，台湾人的妈妈讲了一句话，讲什么？卖给我新郎哦，卖给我因哦，不要卖丑我新郎，有没有？为什么这样说？你知道为什么吗？因为一个是被占领地的人，为了保留他的后代，最卑微的一个呼求啊。为什么？他知道大量的人口会进来，给你两个你后代不知道自己是谁。我不是讲过吗？熊猫对不对？中国就给笑一个国家，他表面上说我要养保育动物，对不对？好，先讲这前面这一段。最近西班牙的地方法院对于江泽民、李鹏发布了一个逮捕令，说李介良，你们国家主席退休的主席，如果来到我们国家，我们法院可以把你逮捕。为什么可以逮捕？因为你犯了一个叫做种族屠杀的灭绝的罪行。啊，中国听到这个的时候，他们外交部就发言说 ：“Hold on 来的啊，有胆你就来抓。啊”这不很奇怪吗？西班牙是不是一个大国？不是啊。啊，为什么敢对中国这么一个大国呛虾？为什么啊？中国又不敢对他怎么样？照理说，中国应该做什么？哇，对你什么禁运？啊，以后你们东西也不要卖到中国来，应该这样子嘛？你居然敢抓我们的前任国家主席，还这么大声呢？啊，为什么不敢？很简单嘛，真的有这一件事吗？五一啊嘛，你们真的做种族灭绝？什么种族灭绝？对西藏，一方面你在那边保护熊猫。哦，这熊猫已经剩下没有几只了，我们用国家请国家的力量，我们培育让它繁殖变多，一方面对动物这样子哦，可是你对人类不是这样子啊。为什么你大量的中国人、支那人跑进西藏，改变他的语言，改变他的宗教？为什么大量人进去把他们小孩下一代抓去从接受支那人的教育，让他混乱他的认同？为什么这样子？没有错，这是你们国家的一部分，可是它是一个人种，哎，一种人种，哎，你要对人种起码的人权的尊重，哎，所以没办法啊，西藏达赖喇嘛就带着一批人逃啊，我的人种都快被灭掉了啊，逃到哪里去？逃到印度啊，德兰萨拉，谁帮他付钱？美国帮他付钱了，人种要被灭掉了啦，要保留你的根啊，啊，要不然其他都是跟他们混啊，混，哎，你如果父母亲不一样人的时候，你的认同出乱子呢。我到底是谁啊？我是支那人还是台湾人？而且大日本你会混淆认同呢，搞不好拎这人没去呢。不光是资源回收人只是一种哦，还有你不知道你自己是谁，这也很惨哦。你对动物都这么保护，为什么对人这样子消灭？所以啊，那时候犹太人在二次世界大战600万人被屠杀之后，他们对这种事情就非常的敏感，所以他们就在1950几年、1960几年的时候成立一些法案，什么定义什么叫做种族灭绝？种族灭绝里面第五条，其中有一个是讲什么？把你的孩子送给对方，接受对方的教育。这很严重哦，咱唔知嘛。我们上一代228去用台料嘛，啊，中间这一代被强迫当兵嘛，啊，下一代强迫被接受他教育嘛，就是这个啊，他语言给你换啊，你搞见面前要改变我的语言。你搞见面想要叫我去做兵，你搞见面想要叫我的囝去学，去跟你们，我们的一代不见了呢。我们高沙族人口一直下降，哎，一直下降嘛，因为这个人这种人种是你没办法跟他讲说他是中国人的嘛。他这边几万年呢，啊，我们也是啊，他刚才分类分解掉，灭绝掉，就是这样子，所以。你们谁都可以嫁啦，你可以嫁非洲人呐，你可以嫁欧洲人呐，你可以嫁中东人呐，你可以嫁东南亚人，就是偏偏不能嫁给中国人。为什么？其他国家对于台湾这块土地没有野心呢？其他人没有野心哦，他要娶你嫁你是真的喜欢你爱你才会这样做啊。啊，其他国家大量进来就不是这个意思哦，意义不同，不是我种族歧视，是因为这个牵扯到台湾人这个 M174的后代的。生存了，啊，过来都无去啊呢，我高沙族过来都无去啊呢，边坡族过来都无去啊呢，我刚才讲血统上已经定义出来给你了、啊，也告诉你身份了啊。但在日本帝国占领台湾的期间，上这五十年，不到来不到20万人呢，不到几十万人呢，他不是要把你拦起来，他
是让你皇民化，但是保留大日本帝国台湾的特殊身份，你有这个种族的特殊的种呢。所以都是这样啊，我这样子讲是一个很沉重的问题啊。啊，你们现在都已经站出来了，跟美国这个占领者讲说我是谁了，啊，你不可以对我这样子啊。当我你这个身份出来，他才不敢对你怎么样。当你不敢认同自己的身份，去挖中国一尊，你就惨嘛，你就凄惨嘛，那才是问题的开始。这事情如果没有给你分析这么清楚，没人知道了，你站的立场也不会稳当了。你以为来这边得到权利吗？所以外面一大堆人讲说：“啊，不，人民给你支持啊，拍谁哈？不需要，因为我们权力的来源不是你，不是人民投票出来的，我们不是一个从下而上的权力分配，而是一个从上而下的权力分配。啊，从上而下的原因是因为我们有特殊的身份，我们从上而下不是说咱外高哦，是因为我们被战败，上面的军事政府。”应该按照战争法来对付被占领地的百姓，不可以违反联合国或者人权公约里面讲对被占领地的 地方的人应该怎么样去执行占领的事情。你不可以把人家弄抬掉掉，像文明的世界已经不是这样子执行了。他金麦郎不需要把你们的人全部杀光呢，他只要把你的语言改掉，把你的认同改掉，这就等于种族灭绝嘛。我刚才讲犹太人就是定义这个嘛，把你的小孩子送去给对方养，学对方的语言，认为对方是中国人，就是在做这个动作。这个事情很严重嘞。你如果没有让美国知道这事情多严重，说他怎么会很 serious 来 take care 我们这一群人呢？但基底梁都要卡出来嘛，说我们的确是这个状态啊。啊，我们过去在那个做抉择点的时候被骗了啊。因为那时候大家哪有几个人对我们的精英都被杀掉了，村内狼就像资源回收人一样，我们哪里有命可以逃，我们就往哪里逃啊。我们头脑没那么聪明啊，我们知识也没那么多啊，所以才被弄到这个状态啊。可是天佑台湾啊，让我们在这时候啊，林志森博士秘书长带我们去做这个动作啊，台湾人的这个世纪之谜才被解开来，解开来之后拆起来啊，但是拆起来程度不同了，有的人很清楚，有的人还迷迷糊糊的，有的人 homie 啊，不小心就闯进来了，啊，怎么会这样子？啊，不小心就当了官了，拍谁哈？再来，我们都要给大家搞清楚。你如果再搞不清楚，又跑掉了，像我们过去那一群人又跑掉了，没有搞清楚自己是谁啊。但是你法理地位之后，你们去每个单位的时候是怎么样让你？拍谁哦？下面那一群人都是牛头马面嘞，就派嘞。你以为到每个分局或者那个地方，那些都是已经老油条了呢，你们去管他哦，你下得了命令哦，他会听你的哦。你们都是素人呢，突然被拉到这个位置的时候怎么办？他为什么要听你命令？唯一让你跟他不一样只有两个东西，什么？一个是法理嘛，你懂法理嘛，你知道你自己是谁嘛，你的身份是什么嘛，你才可以赢过他嘛。第二个是什么？你廉洁嘛，你没有狗屁倒灶的事情嘛，你没有贪污嘛，是不是？就这两件事情啊，要不然你以后面对的困难就在这两个上面，你能够制住对方就这两件事情啊。所以要求民政府的人如果贪污就是死刑啊。哦，好残忍哦，这时候不注重人权上面马上就死刑。你们现在知道原因了吗？为什么是鞭刑死刑？因为是战争状态，我们进到战争状态底下，所以才这么严格的法令跑出来啊。要不然你凭什么？我这是陈平时期，那么鞭刑那时候新加坡不是美国人跑到那边给人家乱喷东西，啊，就要克林顿总统还出来求情嘛？本来要打六鞭的，现在改成三鞭还是两鞭，要把他遣送回国。在陈平时期，这个是很残忍，但在战争状态底下，这是必然的动作嘛？要不然这歹劫乱变大的时候，就变成又要战争了，事情就大了。所以要结束战争不是那么容易，他一步一步的结束战争。那我们现在恢复战争状态，把这件事情做个结尾。美国什么时候停止对台湾的占领啊？除非国会宣布嘛，光我们已经停止对大日本帝国的这个占领状态啊，没有宣布啊，没有宣布就表示什么？原来的状态持续下去嘛。啊，既然持续下去，我们的身份就确定了嘛。拍摄哦，就是因为回到大日本帝国，我们
M174 的后代才可以安全的被保护下来，传宗接代，给我们小孩子正确的教育。因为这样子以后我们的官方语是英文跟日语，这是合理的呢，这是合理的要求呢，不是说被做 gay 呢，不是呢，因为你的身份，所以因为战争法，因为国际法，所以你才需要讲这种语言呢。啊，过去是给你骗，把你拉到他的语言体系里面的。所以我们在座各位，你去上网的时候不要用中文，因为语言已经限制你的资讯来源嘛。语言啊，你去 Google 的时候打中文，你看到都是中文的资料嘛。啊，中文资料你也知道，所有中文资料都是被掌控的嘛，被支那人掌控的嘛，对不对？你去干危机嘛，你打台湾民政府是什么结果嘛，你打中华民国是什么结果，你就知道了嘛。中文媒体都是被掌控的嘛，他们叫媒体叫什么，党的喉舌嘛，党的喉舌啊，也难熬了。他党的喉舌会不会讲别人的话？不会嘛。所以你要用英文去做 search 嘛，英文 Google， 你今天打英文就打日本好了啦，你打中文日本，哇，一大堆都骂日本，对不对？不应该敬拜靖国神社啦，慰安妇啦，有的没有，说一大堆，对不对？啊，日本必然败啦，现在什么什么小日本怎么样，那就是中文媒体的世界嘛。啊，你如果看中文媒体你就被洗脑了，你被他控制了啊。所以你要跳出他，你就要用英文啊，用英文还不不打击哦，现在中文媒体也进入英文世界，所以你要看到这资讯的来源是哪里，是美国 NBC ABC 还是英国的还是澳洲的还是日本的，你都要去知道呢。他们有一些也是倾向左派倾向右派媒体，你都要去分辨呢。不是每个新闻你都可以相信，你要看新闻的来源啊，来源这家新闻社它的立场是什么。像日本也有新闻社分为左派右派，左派的话就像以前的 NHK 一样啊，对着台湾问题就乱讲啊，对着日本的问题就乱讲，这间隔主导的问题，对着慰安妇的问题就乱讲，跑去跟人家道歉，莫名其妙，对不对？那就是自由派嘛，就是倾向中国的这一派嘛。啊，现在这样剩下没有多少个人啊，现在自民党全面掌控嘛，现在知道吗？会看这个东西吗？我们的资讯收集从现在开始，你要学会用英文资讯收集去看新闻。嗯，不知道的话有很多的 .com 都是字典 .com， 你都可以去查哦，然后慢慢学习，因为这是以后的系统啊。台湾人民不知道啊，行公开会支那人啊，为什么要讲英文，为什么要讲日文，他就要抗议了哦。那我们这些执行官要怎么办？你也很清楚为什么要讲这个哦，因为我们的身份嘛，你被占领所以你讲英文嘛，你是大日本帝国臣民所以你讲日文嘛，这都合理啊。啊，母亲教你的话可不可以讲？当然可以讲啊，在家里讲啊，但是不是官方语啊，我没有禁止你讲什么语言，但是过去被强迫讲的那个支那语就不可以当作官方语了，对不对？我们有足够的立场跟你讲说我不要讲这种话、啊、足够的立场在公家公开的场合里面不能再这样做啊。你现在看，我看连运动台外国的都把它翻成中文呢、欸，所有电影一看都是中文呢、欸，它就是潜移默化在给你洗脑哎、欸，就中文的世界啊，没办法让你用英文思考啊，你继续奴役你啊，语言就是在奴役人的一个动作啊。所以过去在北部一带不是讲日语，回到台湾来的时候，哎、欸，只能讲北京话，他从零开始学起嘞、欸，我管你东大毕业还是什么大毕业，回来这都不行了，把你断手断脚了。你就没办法跟他竞争了，他这样比较好控制你，是这样子的，才有今天这个情况，现在知道了吗？哦，所以以后被执行这件事情，那我刚才讲姓氏宗教语言这都是啊，他像八爪章鱼一样牢牢的把台湾人的脑袋揪起来抓掉了。啊，我们现在怎么样，一只一只脚把它拔开来，语言是一只脚，宗教一只脚，把它推回去。为什么以前台湾四处都有日本神社？为什么要改日本姓？形象上被改几本谁？就是这个道理啊！他知道以前中国这个掠夺者，他是用语言姓氏的方法，不改你求台啊，慢慢的想把你吃掉。按文化的方法，他知道过去这样，那他也是一个帝国啊，他也知道这个游戏啊，所以他也进来玩。那但是他现在是合法身份占领台湾哦，合法的身份哦，他不是那种掠夺者哦，他对这块土地要负责哦，所以他建设的方法不一样。所以那时候在台北市，在我这边博物馆，谁会在殖民地盖博物馆？下两个在殖民地盖博物馆，不会吧？
会帮你提升艺术的水准，会办博览会，会在短时间里面，哎，贵溪改立功，偏远地区，你现在是不是经常听说，哦，屏东偏远地区，台东偏远地区，莫名其妙，台湾在偌大，人才多少？日本一直那不改立功偏远地区，无啊，这是大日本帝国的土地，每一个地方的人民我都秀名名，那我上面偏远地区照顾不到，然后买一大堆管线在下面给你拢。你要开发都市计划的时候，怎么会不考虑下面是什么东西？那我柯林他不把你当人看嘛，才会这样处理嘛。后来 NHK 在报道这个新闻的时候，他就问说：“那日本国内有没有这种状况？”日本的都市计划说：“没有啊，我们不会在这种地区上面建构住宅区啊。我们的分开是分得很清楚，住宅区就住宅区，工业区就是工业区，商业区就是商业区，功能是划开来的呢。”你就是没跟你动作的人嘛，你是被占领者，我在竞赛啊，跟他建设建设台北市啊，这些油厂的总公司都在哪里？都在台北啊，啊，缴税是缴什么？啊，污染是污染留在高雄啊，啊，里面几趴才回馈地方，啊，几年几千亿的在赚，啊，大部分是缴到台北，你就是讲的还不够清楚吗？中国行啊，支那人管你啊，啊，你出现人拢嘻嘻呵。谁在你去在做这款代志，这款代志在做会出来，这是你的百姓，你怎么做得出来让你的百姓居住在，而且还不让你知道下面哦，因为下面的管线是经济部在管的啊，地方的政府没办法管到地下管线啊，一旦在下开始下面又是什么管线通过啊，你们要知道这美嘎在哪里，不是在那边吵没有用，听媒体人在那边吵没有用啊，他把焦点转移嘛，你应该公布所有的地下管线给所有的人民知道嘛，你如果是真的这是你的百姓的话，当然要这样子啊，啊，土地都是土地开发在开始的时候，你当然要告知说这个地方下面是什么嘛，以前有没有污染过嘛，有没有重金属危害嘛，啊，地下水你可不可以喝嘛，这都要告诉对方的啊，在大日本地方没有偏远地区，欸，没有什么照顾不到的地方，欸，就是因为中国城的思考，离开中国城以外都是偏远地区啊，才会这样子啊，不给你建设啊，啊，你知道吼，这样就套回来了嘛，我现在讲的这套系统讲完了以后，你再回过来看目前的现象，就一一都把借架构出来，所有东西都对了嘛，就看得一清二楚哦。所以 Are you part of the regime who suppress the truth？ 这样问题来了，你还是在支持这个邪恶集团嘛？这个邪恶集团是什么？就是当初来台湾把你灌这群人，流亡政府这一群人，他是一个邪恶的集团，啊，他目的很清楚，对我为什么他邪恶，你对我做的事情就是邪恶的事情，啊，你不该做的事情就做在我们身上，改我们的国籍，叫我们去当兵，叫我们买武器，对不？啊，不搞我们好好宽待，就是这样，你不把我们当人民啊，所以这是一个邪恶的集团，改我们的语言啊，他是一个邪恶集团，但是现在台湾人还在支持这个邪恶集团啊，还是帮他来教我们的小孩子是那种语言啊，帮他的这个系统啊，这里面有媒体啊，帮他媒体继续在炒作这些事情啊，你是不是还在这个集团里面？温州台湾，你是不是要站出来脱离这个集团？你是不是还在政党里面跟他玩？我讲了嘛，真理出来的时候鬼就要离开，谁怕这个鬼离开？归境管理这样讲哦，知道吗？哦，因为离开他本来身体的来到另外一个地方，土地不是他的就是鬼啊，离开他本来的身体不就是鬼吗？啊，台湾不是他的身体啊，中华民国宪法到现在，台湾怎么是他的领土的一部分？不是啊，他也不敢放进去啊。可他做一个假的东西来骗你啊。鬼喜欢附身，附着在身体上面。那我们是没有头的身体啊，就给他附身了。啊，现在鬼被造啊，下人黑死命不要鬼造。当机嘛，当机是什么？就靠着鬼附身可以探家的人嘛，是不是？让鬼附身，他可以去招摇撞骗骗人，然后拿钱来吃嘛。啊，谁是当机？国民党里面的本土派嘛，民进党嘛，对不？这些党派来的人拢当机诶。为什么？靠在靠这个黑痛的探家嘛。啊，叫你走的时候，这黑心嘛被各位老嘛。哦，中华民国是个主权独立国家，他名字叫台湾，啊，台湾就是中华民国。你攻击土诶，攻击土等于想办法让这个系统继续留在台湾嘛，黑心苗会老，卖照卖照，贵啊卖照，就是这样，当机啊。
情况也不对，真理已经出来，他一定要走啊。台湾人好醒起来啊，这些不同党派里面的台湾人好走出来了，都回来了，回到大日本帝国的台湾军重新组成一个团队起来了，时间到啊，是这样子哈、哦，现在知道啊、哦，来，这花了不少时间跟你们讲，现在你就慢慢知道这个系统是发生什么事情。我跟你讲，名正言顺，名都爱讲，你讲的话都就清楚的，你名不正言就不顺，当你的小三敢说敢站出来吗？不敢啊！你是谁？你是他的谁？为什么跟他牵手？朋友，对吧？名正言顺，我是他老婆啊、哦！大大声声的讲，谁是我们名正言顺的对象？大日本帝国啊！啊，我们臣民啊，名正言顺，别跟他下面怕讲什么？有什么好怕的？你干嘛更小讲？你讲你是支那人在干嘛更小了、啊？名不正言不顺，讲哇，问那祖籍在中国，名不正言不顺。知道吗？问祖先对下来，名不正言不顺。我刚才已经告诉你啊，血统 A 级证据出来，给你证明出来了，你还在死扒着这个假的系统吗？好扯个嘛，是不是？现在你头脑很清楚的时候，你的力量也会出来，讲话嘛就昂声，头脑也清楚啊，眼睛会发亮。我讲过，我们的法理知道越清楚的人，眼睛越亮，眼睛模糊的人要小心啊。来下一张，刚才这个讲过了嘛，哈，好，再走，然后看一下，再走，好，讲到这里嘛，哈，美国总统哈，以前在明治时代的时候，将军就是那个 commander in chief， 哦，日本时代，所以我也讲会讲美国，我也讲日本，讲美国我也讲日本 ，in Japan。Prior to the Meiji, 在明治时代 ,Restoration, the role of the commander-in-chief was vested in the shogun. Shogun 就是将军啊，将军啊，他在日本的将军、哦。在明治时代以后有大日本帝国宪法出来又不是了。内、哦、阁总理大臣修林带进。来下一个。Conquest, OK。征服者，这个字你们也要知道什么叫 conquest。美国是我们的征服者，那什么叫征服者、哦、这就讲。The subjugation and assumption of the control of a place or people by use of military force, 用军事力量把它占领，完全掌控，征服，使他亡国。Assumption 就是把它夺取。那边有一些中文字，你可以把它翻译过来啊、哦。那什么叫征服啊、哦？这边 none of the act, facts, the process of 这个字 or bring under control.把他在完全掌控底下 enslave 让他奴役他 slave 就是奴隶 enslave 使他变奴隶 OK the subjugation of the American Indian happened to across the country 美国印第安被征服了就是这个意思就用这个字美国印第安被白人征服了收编了阿拉马基有人征服 ME74 的后代被人家征服了收编了收编在大日本帝国底下、啊、因为战争关系又被别人征服了、啊、但是我们就现在回到该有的状态 Assumption 夺取 The act of taking possession 就是把、拥有权占有权把它拿过来 or something Assumption of power 比如说权力夺取、啊、同义字叫 seize Appropriation 啊Arrogation 这几个字来下一个、哦、战争者的考虑跟战败者的志气我特别在说战败者的志气但台湾人没有战败者的志气所以才被人家奴隶战败者要什么志气很奇怪哦，战败者还什么志气你的志气就是我战败啊，你要谁知你对我怎样谁知你但是我承认我战败台湾人没这种骨子啊，跟人相打，哀哀叫，还搁变作另外一个人去，无啦，我让你啃，我败了嘛，你打，谁在你打嘛，看你变哪打。当然过去就是不承认自己战败，啊，中国人给你行，来来来来，做阮中国人，你无代志。台湾人听到这个，马上就过去了。好啊，爱做中国人，
他变支那人呢，他就完蛋了，对不对？当然贵旗就是在这个点上没站好啊。你如果在那个战败那个点当下说，像 Okinawa 的人死掉三分之一，美军上去该抬呢，啊抬没赢还自杀呢。Okinawa 的人是这样子，这么有 guts 在面对美军呢。我跟你拼，拼到最后一个人，后大你搞弄中台，他不敢啊，因为种族灭绝啊。台湾人挑战讲后大你敢搞安怎？你要有这个 guts 啊，你没有这个战败者的志气，不要当大日本帝国的臣民。要有战败者的志气、啊、我战败了、啊，我输了啊，怎么样？对不对？但你要按照国际人权来对付我这个战败者啊！但是台湾人不知道呢，马上就酸去啊，跑掉了。大日本帝国的精神、大和魂没有在我们身上，我们变成支那魂、新纳进的魂在我们里面啊！新纳进，你知道为什么中国是这样的一个国家吗？为什么都？因为它大部分是资源回收人。为什么大部分资源回收人？因为贵体，我刚才讲，中国是不是有各同的部落在中国这地方生存了几千年，互相杀来杀去，哦，蒙古打进来，又什么地方打出来？清朝女真族打进来，在里面打来打去，到剩下你知道战争的结果就一大堆资源回收人，对不对？所以现在中国里面大部分是资源回收人，大部分，大部分东西哦，啊，资源回收人就是有他家，有他亲，有他吃饭、睡觉、唱歌、跳舞、买东东，对不对？他这样很好管啊，啊，大日本帝国不是这样子啊。哦，我在押韵，大概以后一直反复的告诉自己啊、哦，战败者的志气。所以那时候台湾人挑战一尊，哎，我们现在的情况是完全不一样。他总是要放手的时候，你占领久了，一定要还回给人家。就像他占领伊拉克，时间到，美军要撤离，交给当地的民政府。啊，你如果没有大日本帝国的臣民的时候，怎么成立民政府啊？没有大日本帝国的臣民在台湾的时候，怎么在当地成立民政府？成立不了嘛？讲美国你那不搞，我成立民政府，这种圣意啊！啊，你都不台湾人啊？没有大日本帝国臣民在这边，我怎么成立民政府？没办法了。但知道哦，逻辑就这么简单，这么清楚啊！你如果想通了，所有的事情，一切都解决，豁然开朗，名正言顺，恭维昂虾。卡滴滴滴，面对所有的挑战。来下一张。啊，当然，占领者的考虑是美国的考虑啊，一边呢总 A 级也待机啊，你懂我意思吗？他是战胜者哦，啊，战胜者谁在里爬？我怕他流血了，牙齿都断了，也没办法啊。哦，那 mission 接下去，我刚才第三项，第一项是你是谁？战地政务，第一个你是谁？第二个是什么？还记不记得？你的敌人是谁？现在知道敌人是谁了哈？我们再给一个更清楚的定义：你的敌人就是任何改变你的法理地位，跟法理无关，把你拉走了离开法理地位的，都是你的敌人。现在知道吗？所有要把你从现在法理地位离开的，都是你的敌人。你现在唯一生存的理由是法理嘛？把你拉离开的就是你的敌人，干不起。你唯一生存的理由是因为法理，你生存才有黑熊部队，才有台湾民政府。但是任何把你从台湾民政府这个法理的地位拿走的，就是你的敌人，不管他是谁哦。讲好听话，还是用强迫的方式，还是用给你威胁利用的方式，都是你的敌人。那你怎么判断？你法理清楚就可以判断他是不是把我拉走。所以贵体中话歹毒就是这样啊，人都是台湾人，我们来独立，台湾要有自己的未来。哎，但是你没有考虑到法理呢，是不是把你从法理的位置拉走了？你一走了你就死了嘛，你就随任人宰割嘛。所以我们这些人的法理地位，有法理地位的敌人就是把我们从这边移开的人，就是敌人。你去单位上执行任务的时候，对方如果讲法理以外的事情，就是你的敌人。哎，我们这件事情不要这样处理，我们用这样的方式处理好不好？违反法理就是你的敌人，要这么简单，这么清楚，不要复杂。坏的事情，那没想想这，也不用学太多，也不需要知道太多。对的事情，尽量去学。我讲过，台湾人的 capacity 能耐，你的能耐是吃垃圾的能耐，还是吃法理的能耐？
你是懂真理的事情的能耐，还是懂坏的事情的能耐？过去我们很多讲员在这上面讲啊，现在这国民党流亡系统里面很多人在演讲啊，大家欢喜到要死，一直在点阅，讲的都是狗屁倒灶的事情啊，怎么歪勾，怎么给人骗，你管代志？那怎么是你应该累积你的知识的部分呢？你的累积知识应该在法理里面清清楚楚，对的事情搞清楚，卖歪跳代志，免怎样想这啦。在坏的事情像一个天真的小孩子，在好的事情上面像一个成熟的大人。要不然吼，应付不完的奇怪的事情，应付不完了。你的人生就这么短了，你的脑袋就这么大了，把事情简化。法理就是让你事情简化的罪方，一条线走到底，执行命令，按照法理执行啊，就这么简单啊。需要遐歪翘无？免啊。啊，人要变什么鬼？无效啊。啊，我就只有这条路好走啊。啊，不然怎么办？现在知道了吗？很简单，对不对？我的任务是什么？什么叫 mission？ 我们看 mission statement， 按这个任务，我们按任务是什么？哦，来，再走啊 ，mission statement。好 ，a mission statement is a statement of the purpose of a company, organization, or person, its reason for existing。哦，这句话就回到我刚才讲了，这是你存在的理由。啊？为什么有存在台湾民政府？这就是你的任务啊！你存在的理由，就是你的任务啊！你的 mission 是什么？我刚才讲嘛，你的敌人知道了嘛，那就做什么？就是 a mission statement, a statement of the purpose， 目的就是这个组织的目的，也是它存在的理由，就是我们的任务。有点抽象哈，马进，你下来的话，等你慢慢想。我今天不打算介绍这么多。以后我会有一长串东西在讲，哎，这抱歉哦，你们可以回去看官网。来下一章，生存战争若不本质是族群生存保卫战争来看，任何团体都会被消灭。哦，不一定要修台啦，你如果搞不清楚，这是 M174 后代的生存战争，大日本帝国臣民的生存的战争，你都会被消灭掉。啊，消灭也不用搞你台啦，变成他的资源回收人，就已经把你消灭掉了。你的后代你也不晓得你是谁，什么都不知道，阿里都给我消灭啊！没改台，你因为你还有再利用价值，你可以当那个新的单位组织的资源回收人，阿里替他制造生产，阿里都好啊！啊，下一张，好，再下一张，好，再下一张。我跟你讲哦，我现在要补充一个比较有趣的资料：占领者进来占领之后。也是讲说什么时候离开，什么情况之下撤退，是一个很深的问题。过去战争法都没有接触到这个地步，到什么情况才说吼，我帮你耍，我让你回去啊？在什么状态底下我帮你耍？是啊，你跟我相拍，我给你拍个倒位置，还是要给你拍个死哦？无啊，啊，当时要帮你耍，什么时候把这件事情 call off， 把它结束掉？是什么状态？确保对方不会起来反抗我嘛，对不对？我是打赢的人嘛，还有我得到我该有的利益嘛，我给你跑，我买老尾嘛，啊，我等下给你偷偷等来嘛，那用什么形式要回来？要完了之后，而且我确保你不会再起来之后，还有什么？还有很多，这都要去，就是以后我们要讨论的。我们刚才讲说，之间过程当中你要去怎么执行，你要按照战争法，搞到见面比赛，给我做的，这是过程。那现在结束，你什么时候美军会结束对台湾的占领？对不对？我们上面已经有人跟他谈了啊，大日本帝国天皇，我不知道什么时候跟他谈呢，啊。但是我们不是做决策者，我们只能等。那我们知道什么，我们就提醒我们的头，提醒日本，提醒我们的天皇，问那个爹哦，麻烦你跟我们的占领者讲，我们现在是受到这样的逼迫，告诉他情况已经不变了哦，我们愿意。好好遵守你的命令哦，你别再个对问啊那哦，我们愿意守法，请你也守法，请你占领者也要守法，我们也没有反抗你啊，我们有没有划台湾独立啊？台湾独立一定两对，对美国宣战呢，就对日本宣战呢。你要知道为什么危险在这边呢？你若不知道这个问题，美加蝶独立的划华裔，这个西熊熊起战的去顶梁。
还有现在有一个大环境的状况，我必须要讲哦。为什么咱今仔日吼这种状态这么快的改变？其实也有一些背后的大环境造成的。大环境是什么？中国已经不是以前的中国，日本也不是以前的日本，因为这个大环境改变，所以才造成让我掏把的机会，我们才可以跑出来了。如果还是以前的那种国际战争状态的话，不行，因为中国现在已经大了，大到个地步，美国还乐啊啦，无处理袂使啊啦。我那时候讲嘛，中国是一个来乱的人嘛。照理说，我们赚了钱 ，GDP 很高，对不对？中国 GDP 现在将近啊9000亿美金，对吧？而且一兆还我们在，已经上兆了啊。好，美国是1.6兆、1.8兆，啊，几本差不多7000亿，差不多钱呢？这个数字会说话、啊，代表什么？是权力在浮动当中。如果中国赚到的钱，什么叫 GDP？就是国家生产的总额，这个制造生产的叫 GDP， 但是你不能只看这个，因为制造业国家才会只讲 GDP 嘛，你还要看你的消费能力，你赚到的钱你有没有消费掉啊？中国怎么消费他赚到的钱？如果你中国赚到的钱是拿去改善人民的生活水准，好，越来越接受资本主义社会的游戏规则，好，这对了。但是不对啊，中国拿这些钱来做什么？买武器，买杀伤性武器，对附近的国家威胁。照理说你是进来玩资本主义游戏规则哦，可是你的心态还是以前中国共产党的心态哦，所以你对资本主义这个自由世界国家是一个威胁啊。你做仿冒事情也是破坏这个系统的事情啊。你制造业赚的钱，你钱花到哪里去？到处去买石油，你知道战争要石油吗？到处去抢石油准备战争啊，到处买武器，跟苏俄前苏俄买武器，一个被赶，他嫌自己不够大，再赶苏俄这个2-3千亿的国家进来，加上他的一兆，哦，现在要抗衡哦，每个地方更糟糕什么？他还挑战老美呢，他之前挑战美国，现在挑战美国呢，以前挑战日本嘛，你好大胆呢，你胆子太大了吧？我看你是在摧毁整个自由世界的资本主义系统。因为他国家在掌控的力量嘛，比如他进入，他虽然在联合国有一个位置哈，但是他所做的事情，很多事情在破坏这个游戏规则的，没有错。他现在开始打，他现在一直在改，他一直在修正，没有错，他一直在修正。我们必须要承认他在修正，可是修正的同时，他也在做攻击的动作，也在做预备的动作。没有一个大国会容许这种势力一直在长大的，他一定会做动作嘛。所以美日安保是一定要做的事情。其实在美国在多久已经看到这个状况了，所以现在只是站到这个事情在做啊。我们在这个里面不要站错边，站对的话你就接这个继续走下去。好，这个不要讲太多，来接下去。再走，美国 GDP 是17.2 trillion 啊。我突然有这一张，奇怪怎么跑这张。下一张我有没有其他人？还是结束了？好，回到第一个，回到那个三个，我是谁？然后那三个 ，OK， 我是谁？现在知道了哈，我的敌人知道了哈，我的任务是什么？知道了哈。接下去，你有没有完成这个任务的资格跟能力？没有在这上面哦。下一步，你知道你是谁，你也知道你的敌人是谁，你有没有完成这个任务的能力？有没有完成是真肉的能力？能力分为几部分，一个是专业能力，我们刚才讲法理跟操守，这是很重要的部分，对不对？法理跟操守，法理一定有叫背科起，现在你们来考试就越清楚的法理，上课让你法理清楚。操守拍谁我管不到，你们进来是什么背景我不知道啦。我那时候讲过嘛，美国在看这件事情，他们 founding father 在建构美国宪法的时候，他不把人当天使来处理，他说如果所有的人都是天使的话，不需要政府来管理了，对不对？如果每个人都是天使，他就活得好好了，为什么要政府来管？所以需要政府嘛，政府在管人民嘛。啊，如果政府里面的每个人员都是天使的话，也不需要所谓的内部机制外部机制来管制这群人，对不对？
知道吗？如果政府里面的单元，比如说黑熊部队里面，如果都是天使的话，我的华裔啊，对不对？没还都是干代级嘛。所以，即使是黑熊部队，我们有内部机制、外部机制来做管理的动作。你什么时候脱线？你什么时候没有执行任务？你任务有没有打折？你有没有把人家歪岔去？有没有跑掉？就是要透过内部机制、外部机制来管理，这是另外一种方式哦。我们没有把你们当做那个人，有人有天生的善的部分，也有天生不好的部分。我没有把所有人当做坏人看，也没有把所有人当天使来看，但是我们很实际的看我们的每一个人，就实际啊，都是也做后买做败啊，也会受到诱惑啊。没有错，我们会 discipline 自己，训练自己，像自己这样子来这边习干搞啊，做好听课，这叫自我训练、自我要求。我们有理性分辨的能力，所以我讲课你们听得懂，对不对？那你有 promote 想自己往上爬的动力，你有公平的概念，知道什么是公平 ，justice 公正公平，这每个人都有，没改。那但是负面我们也有很多部分，就是我们这个人是情感的动物。哦，哎，人家一直在讲，中国人都是资源回收人，所以他们把情放在第一个嘛，情理法嘛，法放在最后嘛。那不是法理情呢？法是第一位，在讲道理，最后再讲到感情，倒过来呢。你如果有感情的诉求，这样完蛋了，让这顶狼完蛋了。所以我们民政府进来讲，自己跟你讲什么法理嘛，历史上的证据、历史上的事实、历史上的文件，那给你法理，再用逻辑思考，这样就出来了嘛，很简单啊，差不多了哈，要吃中饭了哈。我可能要收尾，我不要讲那么多。然后最后，你们这个资格哈，除了我刚才讲那个地方是属于个人的操守、法理的认识，还有一个是什么专业的知识？专业知识要靠什么？你们短时间不可能有啦，已经到这个年纪了，要去学什么新的？不可能啊啦，这个法理已经学不完了，所以要做什么？你的班底，任何一个人不可单打独斗，单兵作战一定完蛋。你下面一定要有你自己的人，要一群你可以使唤的人，你可以叫得动的人。但是你找这群学使唤的人不能比你笨，这样给大家要求。你那个团队里面不能比你笨啊，只能比你聪明、啊、你也不用担心你的权力被他们抓走，不用担心。为什么？你的位置都固定了啊。那为什么要找比你聪明的？以后台湾才越来越进步啊，越来越比你更跳，可以帮你挡子弹的啊，对不对？有什么问题问他嘛，他专业的知识知道比你多嘛，所以你那个团队要弄出来，好不好？好了，那这今天就上课讲到这边，下课。